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这一时段的热点背景。首先，我们来看今天的内容提要：布林肯、秦刚闭门5小时，美中公布会谈内容。重大风险来临，李强召企业大佬开会，语气异常急迫，中南海深陷恐惧。政府没钱开闸韭菜，中国罚款经济徒增官民对抗。习近平大卖芒果干，中共大限不远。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布林肯和秦刚会面的消息。布林肯、秦刚闭门会谈5小时，美中两国同时公布内容。综合媒体报道，英国广播公司 BBC 在 Twitter 发文说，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中国外长秦刚在北京的闭门会谈已于晚间8点结束，持续了5个半小时。两国官方随即同时公布了会谈内容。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办公室在一份声明中表示，布林肯与秦刚举行了坦诚、实质和有建设性的会谈。布林肯强调了外交的重要性，以及在所有问题上保持开放的沟通渠道，以减少误解和误判的风险。布林肯明确表示，美国将始终捍卫美国人民的利益和价值观，并与其盟国和伙伴合作，推进美国对一个自由、开放和维护基于国际规则秩序的世界的愿景。新闻稿表示，布林肯还提出了一系列令人关切的问题，以及在双方利益一致的情况下，与中国就共同的跨国问题探索合作机会。秦刚则表达了促进美中两国人民交流的重要性。布林肯还邀请秦刚前往华盛顿继续磋商，双方同意在合适的时间进行互访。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原定今年2月出访中国，但伴随疑似中方间谍气球飞越美国领空并遭击落事件而被迫取消。布林肯此行虽被外界普遍视为稳定双边关系之旅，但能否取得突破的预期很低。事实上，布林肯是自2018年以来第一位访问北京的美国国务卿。而布林肯周一能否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举行会晤，目前仍不得而知。中国外交部当天发布的上述会谈内容新闻稿则表示，秦刚在会晤中指出，当前中美关系处在建交以来的最低谷，这不符合两国人民根本利益，也不符合国际社会共同期待。中方对美政策始终保持连续和稳定性，根本遵循是习近平主席提出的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原则，这也应该是双方共同坚持的精神、共同守住的底线、共同追求的目标。中方致力于构建稳定、可预期、建设性的中美关系，希望美方秉持客观理性的对华认知，与中方相向而行，维护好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冷静、专业、理性处理意外偶发事件。双方应不折不扣落实习近平主席和拜登总统巴厘岛会晤共识，推动中美关系止跌企稳，重回正轨。秦刚还就台湾问题等中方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阐明严正立场，提出明确要求。秦刚指出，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是中美关系最大的问题，也是最突出的风险。中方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将不支持台独的承诺真正落到实处。新闻稿说，双方同意共同落实两国元首巴厘岛会晤达成的重要共识，有效管控分歧，推进对话交流合作。双方同意保持高层交往。布林肯邀请秦刚访美，秦刚表示愿在双方方便时访美。双方同意继续推进中美关系指导原则磋商，双方同意继续推进中美联合工作组磋商，解决中美关系中的具体问题。双方同意鼓励扩大两国人文和教育交流，就增加中美之间客运航班进行积极探讨，欢迎更多学生、学者、工商界人士到彼此国家互访，并为此提供支持和便利。双方还就共同关心的重大国际和地区问题交换了看法。路透社周日引述不具名的美国国务院官员表示，布林肯在与秦刚的会晤中表达了稳定两国关系、防止竞争演变成冲突的愿望。这位官员透露，布林肯非常明确地表示，美国不想与中国脱钩，双方同意继续会谈，以在多个方面取得进展。好，接下来我们看今天的报道内容。重大风险来临，中南海召企业大佬开会，语气异常急迫。
综合媒体报道，中国各项经济数据持续下滑，年轻人失业率接连2月破纪录。据彭博社报道，中共高层官员最近几周与企业大佬至少开了6次紧急会议，与会者语气异常急迫。据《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经济持续衰退，北京当局陷入恐慌。中共将推出发行10000亿元国债等重大措施提振经济，但经济学家认为这些过时的办法难以应对当前的经济危局。几个月前，全球第2大经济体的中国在结束了3年严格的防疫封控后，显示出强劲反弹的迹象，这在当时让中国领导人感到欣慰。但是到了4月和5月，令人不安的数据纷至沓来。据知情人士说，被派出去调查地方政府财政状况的小组在返回北京后，给中央带来这样的信息：即地方官员难以偿还当地债务。政府与地区商业领袖的会议显示，即使在去年年底意外取消了疫情限制措施之后，信心仍然很弱。官方数据勾勒了一幅日益暗淡的经济失去动能的图景，疲软的中国房地产市场又显示出再度承压的迹象，年轻人的失业率创下历史新高。许多中国民众都在私下表示，他们不再认为中国政府关心促进经济增长。知情人士称，所有这些担忧促使中国政府在过去几周里进行反思，高层官员突然承诺采取更多措施刺激经济增长，尽管这样做可能会鼓励经济中的投机行为，而中国领导人一直在不惜代价消除投机活动。彭博社的报道说，近日中共高级政府官员与商界领袖以及经济学家们举行了一系列紧急会议，政府官员的语气异常急迫，坦诚中国经济面临关键时刻，向产学界请益，试图振兴国内经济。据知情人士透露，高层官员最近几周与企业高层至少进行了6轮讨论，政府官员向与会者施压，促请与会者就如何刺激经济、恢复私营部门的信心和重振房地产行业提出意见。作为回应，商界领袖和经济学家呼吁北京当局紧急修改政策，并采取更加以市场为导向的成长模式，而非以计划为导向。但消息人士披露，在场的所有人都对任何刺激措施的时机和形式的模糊性表示担忧。中国央行本周下调了3项政策利率，以刺激借贷。另外，《华尔街日报》本周报道，中央政府正在考虑发行价值约人民币1万亿元的特别国债，为新的基建项目融资。这是一种行之有效的刺激增长策略。经济学家说，这种策略可能会在增加债务的同时，产生越来越少的回报。有关部门还在考虑放松规定，鼓励人们购买1套以上的住房。尽管近年来领导人一再警告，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经济学家们说，随着越来越多的中国老百姓似乎对经济失去信心，中国政府别无选择，只能采取行动。今年夏天即将毕业，进入疲软就业市场找工作的大学生们，纷纷在网上发布自己将学位证书扔进垃圾箱，或者面朝下趴在地上的照片，以表达他们的沮丧之情。这些照片在网上流传。一些分析人士说，如果信心恢复不了，中国经济可能会陷入螺旋式下行。那样的话，货币政策的进一步放松以及其他经济措施恐怕难以奏效。野村首席中国经济学家陆挺在本周的一份报告中写道，经济增长复苏的真正障碍是民众缺乏信心。他还说，中国的情况正越来越像20世纪90年代的日本。日本房地产泡沫破裂后，人们信心减弱，在某种程度上导致了日本几十年的经济增长乏力和物价下跌。野村将其对中国2023年国内生产总值 GDP 增长预期从之前预测的 5.5% 下调至 5.1%， 2024年 GDP 增长预期从 4.2% 下调至 3.9%。 6月15号，国家统计局最新公布的5月份经济数据全面下滑。
淡江大学产业经济学教授蔡明芳分析指出，北京手中的筹码会越来越少，原因在于在利用这些经济工具时，一开始降息可能效果比较不错，但是中国不是没有降息，而是持续的降息，同时经济却持续的往下滑，它的出口还是持续的衰退。也有分析指出，中国经济问题已经病入膏肓，连李克强都解决不了，现任总理李强恐怕更解决不了。自从上任以来，李强除了所谓人间烟火淄博烧烤、地摊经济以外，没有提出任何实质性的政策。6月16号，《华尔街日报》引述知情人士的消息称，中共当局计划采取重大措施以提振疲软的经济，其中包括发行大约1万亿元人民币的特别国债。知情人士说，这些特别国债将用于资助基础设施和其他刺激经济成长的举措，也会间接用来帮地方政府偿还债务。此外，中共当局正在考虑取消对较小城市第二套房子的购买限制，以刺激房地产市场。其中一名知情人士表示，这些重大举措最早可能在未来几天内发布。不过，一些经济学家警告说，即便采取更多的刺激措施，也可能无济于事，因为企业和消费者不愿意增加举债，而且将巨额资金用于修建地铁、桥梁等基建项目，虽然可以创造就业机会，但会加剧债务问题，而且也越来越难以取得经济回报。另外，取消中小城市多套房限购政策，也不太可能大幅改善提振楼市，因为中国人口日益萎缩，中小城市的空置房早已供应过剩。好，我们继续下面的报道。政府没钱开闸韭菜，中国罚款经济徒增官民对抗。据美国之音报道，中国最近掀起一股罚款经济，民众或店家屡因一些小事被政府重罚，引发中国网友批评负债累累的地方政府为了创造税收而胡乱罚款。分析人士表示，胡乱开罚对中小微企业的影响最大，但究竟地方政府能从中榨出多少油水来，令人怀疑。这种行动会影响到潜在投资者的投资意愿，长期而言对地方经济反而有坏，形成恶性循环，而且扰民做法也会徒增国家与社会之间的对抗程度。上海近来多家餐厅因为在凉皮等熟食上放了冷食黄瓜丝儿而被罚款，其中有一家叫做米饭餐饮的业者因此被重罚5000元人民币，并没收违法所得119元，理由是未取得冷食类食品制售许可。消息一出，在微博炸开了锅，有网友写道：如果他们想罚你，加醋都是错的。也有网友嘲讽，凉皮儿和黄瓜丝儿过了半辈子，最后被罚了，原因就是没领证，非法同居。根据上海市浦东新区市场监督管理局的资讯，该起事件的违法是由为当事人经营的项目是热食类食品制售，并未取得冷食类食品制售许可，就在店内及美团外卖平台贩售作为凉皮儿配菜的黄瓜丝儿，因而违反规定。彭博社6月12号报道，中国债台高筑的地方政府巧立名目，对居民大开各种奇怪的罚单，以增加收入。根据中国财经杂志产业研究中心数据，仅广西在2022年就收取了130亿元人民币的罚款，相当一年税金收入的14%左右，高于2021年的9%。除此之外，贵州因债务问题公开向中央求援，云南多个县市也相继喊穷。内蒙古首府呼和浩特市在官网发文，明年化债困难。黑龙江省会哈尔滨市也为财政困境苦恼。中国财政部5月底发布的数据显示，截至今年4月底，中国地方政府的债务余额达到了37.5万亿元人民币。与2022年底的35万亿元相比，增长了5.7%。高盛集团估计，包括各省市设立的数千家融资公司的隐性借款，中国整体债务总额约为164万亿人民币。
台湾致理科技大学国际贸易系副教授张宏远在接受美国之音采访时表示，2022年上海公共预算收入是7608亿元人民币，较去年同期衰退2.1%。上海市在去年上半年经历2个月痛苦的封城之后，全年的财政赤字比2021年暴增了171%。但即便如此，上海的偿债压力还是比其他县市低得多，但上海却仍出现摊派收费的现象。他认为这跟上海的税收里有一定额度要去支援中国整体财政上交给中央去做行政转支付的独特任务有关。他表示，在这样的脉络下，从前就是上海市委书记的现任国务院总理李强面临现在中国整体财政的压力，上海肯定是要多出一点力，所以上海才会在税收增加有限但支出增加的财政压力下拿黄瓜丝儿开刀，因为上海的任务是不能停的。张宏远表示，所以新任的市委书记就必须咬紧牙关，然后在上海把这些费用摊派在各个项目当中，如此一来，刚刚看到的那个荒诞的情况就出现了。然而，荒诞的罚款不只发生在上海，只是当连上海都发生这么具争议性的罚款时，其他的地方罚款更是巧立名目，花招百出。今年5月，河南省的大货车司机就因为货车超重被罚多次，有人在过去2年就收到了高达27.5万元人民币的罚单。他们的货车明明在出发前都没有超重，但半路被拦下检验时，都变成过磅超重而吃下罚单。去年，山西省一家杂货店因为卖了2.5公斤不合格的芹菜，被重罚6.6万人民币。去年8月，广东省还发生官员造假证据，处罚卡车司机非法倾倒垃圾。2021年5月，河北省也有一名卡车司机因北斗定位系统掉线，在唐山市被罚款2000元并扣车而自杀身亡。不到1个月，又有另一名来自山东省的卡车司机因为受不起5000元重罚的刺激而当场服药自杀，所幸及时获救。张宏远表示，地方政府想要利用收费和罚款的方式来解决债务问题，一来缓不济急，而且只是杯水车薪；二来还相当扰民，让多数民众感觉政府开始从人民的钱袋子里头去提钱，有可能引发社会矛盾，造成国家与社会之间的对抗程度。张宏远说，因此，用地方罚款的方式来解决财政短缺的压力，应该只是没有办法中的办法。住在武汉从事媒体行业的国祥对美国之音说，对于政府的荒谬罚款感到十分反感，完全不能认同。他认为中国财政困难是政府低效和浪费所造成的，政府需要做的是削减财政开支，而不是在饱受打击的普通民众身上继续加大压榨力度。他表示，近几年中国收入缩减，因此大力创造处罚创收，以缓解其财政困难对其队伍稳定性的负面影响。其实这种操作不单限于餐饮领域，只不过因为黄瓜丝儿给上海餐厅惹祸实在是太荒谬了而被凸显。但政府这些操作无疑会大大增加经营者的负担，最终还是回到消费者身上，要掏出更多的钱来消费，或者导致经营者削减服务品质，更严重的甚至会造成店家倒闭，引起供应短缺。国祥说，他有亲戚就是开小餐馆的。2021年时，他就曾经多次劝亲戚关闭餐馆，警告他们过不了几年，当局就会罗织各种罚款和摊派，将他们赚的辛苦钱搞光。现在上海都开始搞这种钱，可以想见未来会是一个多么糟糕的前景，这是意料中的事儿。他说。加拿大约克大学副教授沈荣钦在接受美国之音采访时表示，真正会被这些罚款影响到的，就是那些比较没有议价力量的中小企业，但能从中小企业里面榨出多少油水来，其实都是很值得怀疑的。他表示，地方政府胡乱开罚，伤害最大的是中小微型企业，这会让他们没有足够的时间和精力从事再投资，也会对潜在的投资者带来阻碍，因为财产权没有保障，随时可能都会被地方政府以各种名目收钱，自然会降低潜在投资者的投资意愿，因此长期而言，对地方政府的经济发展反而有害。
北京财经杂志产业研究中心调查显示，2022年中国收入水平最高的40个城市，共有超过194万家企业倒闭，约占总数的7%。在所有注销的企业中，微型企业占了57.4%。若加上小型企业，比例高达93.3%，反映小微企业抗风险能力弱，更容易受到经济波动影响。调查也特别提到，去年封城的上海，由微型、小型、中型到大型企业的注销数分别达到21.5万、5.4万、9544及2967家，其中微型企业的注销比例占全市总数的20%。分析人士说，中国地方政府现在的做法是借新债还旧债，但由于现在借贷的违约风险比较高，贷款的利率也比较高，也就是说，在地方政府经济越困难的时候，借新债所要付出的利息反而更高，因此罚款经济的乱象只是更加凸显地方政府想挽救债务危机已经穷途末路。长此下去，首当其冲的就是公务员面临减薪或是奖金缩水，这在部分省市已经发生。其次就是国企，因为国企的背后常常都是由地方政府在做债务担保。日前，广西发布了一份公告，指明谁举债谁负责，宣布要国企自行负责清理债务，政府不再为国企承担偿还债务责任。加拿大约克大学副教授沈荣钦表示，在公务员、国有企业之后，接下来受到影响的就是一般民众的各式医保基金、社保基金等福利可能会被削减，而这种公共服务的削减将会付出社会成本的代价，比如医疗品质的恶化、人口寿命的缩短，或者犯罪率上升、治安变差等等。到时真正受伤最多的将是依赖社会安全网生存的中下层阶层，或是社经地位比较低的民众。沈荣钦说，在这种情况之下，我想韭菜最后不仅被收割，而且他们可能会面临到一些比较悲惨的命运。台湾治理科技大学国际贸易系副教授张宏源补充道，中国新一届政府的1把手和2把手才刚刚上任，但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在如果手上没点钱，很难采取新的作为展现绩效，以及中央如果不给钱，难道事情就不做了吗？我不做别人做，那他的升官仕途就比我明朗的考量之下，地方政府想尽办法也要求表现。他说，正是这种财政压力以及地方官员的施政动机两种因素交叠之下，可以想见未来通过花式罚款来筹措经费的现象恐怕只会越来越多。好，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报道。习近平大卖芒果干，中共大限不远。有评论认为，习近平最近表达的亡国感应该不是杞人忧天。清零松绑之后，房市依旧奄奄一息，进出口双大幅衰退。青年失业率攀高到20.8%，已满足触发颜色革命条件。这些因子放在任何朝代都是大革命的火种。芒果干是台湾选战时网民惯用的谐音词汇，意指借由激发亡国感来促票。台湾上报发表文章，习近平大卖芒果干究竟想干什么？作者卓然指出，根据中共官媒的逻辑演绎下去，习近平心中的极端情况大概是指中美中需一战，那么他的最坏打算又会是什么呢？6月5号，习近平考察内蒙，召集干部开会，再次强调极限思维，高唱他的双循环论调，声称饭碗要端在自己手里，当别人不给我们开门的时候，我们还要自己能活下去，活得更好。有了这个最高指示，各省市区领导于是大搞退林还耕、水稻上山等种种光怪陆离的运动，搞得民怨冲天。文章说，习近平的亡国感应该不是杞人忧天。清零松绑后，房市依旧奄奄一息，进出口双大幅衰退，青年失业率攀高到20.8%，已满足触发颜色革命条件。这些因子放在任何朝代都是大革命的火种。习近平再怎么昏庸，也该知道光靠科技维稳不可能高枕无忧。很多人好奇中共大限何时到来。作者认为，其大限必与房市崩盘深度绑定。中共财政靠出售公有土地续命，但居民住房买的只是使用权而无所有权。
等同于一次付给政府70年房租，到期归零，又可以再玩一次。而中国商品房制度是在1979年启动的，摊牌时刻不远了。人民一旦觉醒，就是中共崩解之时。习近平大概明白这点，在大限来前找美国打一架，或许就是转移矛盾的最好选择。